人走在人行道上，但他看到路旁有三角锥，第一时间似乎觉得有点挡路，就用脚来踢开他。结果踢一个还不够，又踢了另外一个，下一秒整个人摔进洞。原来三角锥真的是在提醒民众走路要小心，结果他觉得太碍事就踢开，害得自己也受伤了。意外发生在桃园平镇的延平路二段，其实店家放上三角锥是因为早上才刚刚有一名路人，他在走经过的时候，瓷砖竟然是直接塌陷，人摔了下去，超级惊悚。幸好一旁民众发现之后赶紧来帮忙，他才爬了出来。所以放上了三角锥要来提醒大家绕道而行，偏偏他觉得有点挡路想挪开，结果害得自己也惨摔。店家就说了，其实早就跟相关单位来反映人行道疑似地基有点问题，但都没人来处理，现在真的出现天坑，更害得两名路人摔伤，让大家不禁想问，这到底谁该来负责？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